宝贝啊，今天晚上跨年，跨过去呢我们就九年了。我就知道你肯定有活。你给这西红柿全掏成窟窿干啥？掏成窟窿可以做的一道小菜哟，看着香啊。然后把它放在这个室里，来，新年第一吻，新年第一个嘴巴子，真是不打不知道怎么回事。一天今天啥都有。这就是金玉满堂吗？对呀、啊，发要这要什么？满堂要发。老公，我们赶紧发。发完，如果你实在是很着急娶我的话，其实你可以先带我接个发，然后就可以结婚了。行，你不急，我看出来了。我急。我这屎夹不住了，他着急。能不能老自己下午的鸡蛋饼？你从下午就开始做饭了？你以为呢？你失败了吗？失败了无数次。我说我今天下午干活，干着干着，你给我送来一个鸡蛋饼，饼厚的跟铁底子似的，这又是啥花活？地狱满堂。哥斯拉吗？你是？老公，这菜叫啥？这个菜叫事事如意。事事如意，红红火火。先进屋。哎呀，你进屋，你相信我。好啊！哎，我哇哇！来。有请女主人鼓掌。碰个杯吧，老公。豪宅名表加钞票，成名暴富我全要。祝咱俩今年红红又火火。你赶紧攒够钱跟我求婚。你跟我求婚？你不求婚的话，就是把这些事当成。先跟我说你嫁给我。啊，你嫁给我吧，我求求你了，我都单膝跪地了。哎，嫁不嫁？事事如意，黑不黢黢。西红柿流汁的。老公，吃完饭每年的老规矩，贴对联儿。我把对联都准备好了。今年买对联儿时候为啥没跟我商量？我要给你一个惊喜。你不会是把我大名写对联儿？你的梦想不就是以后咱们家买个好房子，然后门上用金漆把你的锅字写到门上？多丢人！厕所还要挂水晶大吊灯，那还要打八个射灯对准马桶。人生梦想我全给你抖了出来了。新年第一天确实。老公，我不要了。我爱你。叫我陛下。陛下，我爱你。你不是光叫大王吗？大王，你吃饭。老公，我爱你。